芦洲区公所和芦洲卫生所日前举办预防失智暨延缓失能宣导活动，特别选在芦洲水南里作为友善示范社区，透过趣味性的闯关方式，希望能够帮助长者注意自己的身体。芦洲区公所和芦洲卫生所关心长者的健康，日前特别选择芦洲水南里作为友善示范社区，举办预防失智暨延缓失能宣导活动。感谢我们卫生局以及我们芦洲的卫生所及我们区公所哈，啊，选择我们这个仁爱广场来当一个这个友善的示范社区。今日现场真多长辈时段哈，借着这个游戏啊，大家吼生个足趣味的，大家生个足欢喜的哈。这个游戏当中能够帮助老人家对他的失智啊，对他的失能哈，能够一个减缓的一个功能哈。宣导活动由长庚科技大学师生协助进行，他们特别设计了好几个关卡，让参加的长者们透过闯关的方式认识失智以及失能的相关注意事项。成功这游戏算对我有帮助哈。仁爱广场因为规划得宜，加上热心志工们种植了各式的花草，是附近长者休憩和运动的好去处，因此卫生所特别选择在这里宣导，希望达到更好的效果。记者沈仲林、景瑜，芦洲采访报道。